昨夜除了南非德、琵琶女，应该还有第4个人来过。小薄荷说的没错，虽然临水阁在2楼，但是通过2侧的阳台仍然可以进入房间。根据我的判断，凶手身形应该比较小，应该和小薄荷差不多。由于当时王子已经熟睡，凶手从窗户潜入，想要偷取王子的红魂珠。岂料王子醒来，2人经过一番打斗，王子率先反击，最终凶手被王子逼到了墙角。可不知为何，凶手竟然在此处扭转战局，并且一招就击晕了王子。因为凶手是从窗户出去的，并不是从窗户进来的。鱼鳞，奇怪，这鱼缸里的鱼从昨天开始就少了1条，少了1条。这鱼缸里明明有3条鲤鱼，现在却只剩下2条了。没事吧？这可是契约规定，主人受伤，你也同感。那要是我受伤呢？你受伤，小薄荷一点事儿没有。那凭什么这么不公平？你这么想让他受伤啊？办法嘛，也不是没有。只要主仆血祭，便可主仆同命。谁要跟他同命？还好有魂珠，我的恢复速度会快很多，不然我非宰了他不可。一个臭鱼，怎么威力这么大？他不是锦鲤，他应该是来自我们玉离星域边上的鱼星人，看起来和锦鲤是同一种族。他是看到了红魂珠，才上来抢夺的。你确定？那当然了，年轻的时候我去过鱼星游历，不仅厨艺大有长进，而且对鱼星人了如指掌。要不然，你以为我这一手炉火纯青的烤鱼技术哪儿来的？这东竹下手可真狠。少将军有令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你听谁的？少将军的。少将军听谁的？你的？没错，所以你也应该听我的。好像有那么点道理。那还不快点让开！哦。哎，波欧姐姐也在。原来你们2个这么熟啊！我这么帅气又多金，我想跟谁说跟谁说。你竟然也受伤了？难道这是主仆契约的一部分？你少自作多情。这是我调制的药膏，涂在伤口上啊，不会留疤的，比金疮药还管用呢。想不到波欧姐姐鱼烤得好，还兼职当郎中，谢谢波欧姐姐。不客气，小薄荷。不客气，小薄荷。整份1000两，概不赊账。这么贵？少将军方才不还自诩多金吗？罗峰。哦，多谢少将军。请。多谢少将军。
手拿过来。干嘛？擦药。不错呀，终于有点做宠物的自觉了，知道服侍主人了。你干嘛站那么高？喜欢，喜欢低头看你。喂，不是要擦药吗？来，好。臭猫，你不会温柔点啊？温柔。这个月赏金减半。凭什么？就凭你们两个合起伙来敲诈我1000两。你这叫贼喊捉贼！放这二老爷1等1的御医不请，你却找布偶姐姐来瞧病，到底是谁有事瞒着谁？嘿，你跟我待久了，你也变聪明了。那我再告诉你一件事情吧。东竹不是锦鲤。不是锦鲤，那他为何要夺魂珠啊？东竹只是被红魂珠所吸引，这是鱼星人独有的特征。如此说来，那锦鲤便隐匿在风月无边。锦鲤从红魂珠里面逃了出来，但是他遗失了红魂珠，他必须要靠吸食成年男子的能量来维持人形。你想想，男人又多，又靠近水的地方，能在哪？红魂珠？那为何不找公主借魂珠一用，让所有人碰触一遍魂珠，那锦鲤自然会化出原形了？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幸运，跟我签订了主仆契约？我是因为蓝魂珠，因为契约才能变身的。原来如此，那这锦鲤还是藏在风月无边里面。那今夜我们就去微服私访，一探究竟。你哪儿都不准去，给我坐下。本王子答应过你，会给你完整的红魂珠的。你给我坐下！你还想要再次受伤吗？你知不知道，因为契约你受伤，我也会受伤。今天皇上颁布了圣旨，要求我们3天之内交出凶手。交不出凶手，莫府上下700口人都会受到牵连。你就给我待在府中，哪里都不准去，别给我添麻烦。你说不让我去，我就不去。哼，为了哥哥，我偏要去。靠人不如靠己。何况我还能去求一个人。二少爷，小薄荷，你怎么来了？二少爷是不是在看这次案件的卷宗啊？有什么线索吗？我查阅了近期和南非德类似的案例。这个凶手猖狂至极，自半个月前便开始作案，加上南非德这次足足5起，是个惯犯。二少爷，你看，这次的案件每隔3日为1起，每次的被害人均为男性，每次的作案地点都在风月无边附近，而且每次的作案时间都集中在亥时到子时之间，这个时间只有吉时没有宵禁。这么看来，凶手下次的作案时间便是今天。今天还是七夕。入场的情侣，请出示情侣节。二位，你们的情侣节呢？这七夕只有牛郎织女才能相会。啊？二位看样子是没有在门口回答情侣问题，所以才没有得到入场情侣节。
你们是情侣吗？我们就是啊。啊，既然二位说是恋人，那就请到边上互捏个面人儿，捏得好就放你们进去。离我远点儿，少将军，做戏要做全套，这样才像情侣。查案要紧，切勿因小失大啊！哎，真是郎才女貌啊，好生般配。可不是嘛，看这姑娘的皮肤，那叫一个水灵，也不知道用的是哪家的凝脂。二位停手吧。这位姑娘捏的面人儿也太差了吧！我们走。哎，别走啊！别走啊！你别推我，少将军，做戏就要做全套。站住啊！小薄荷，他竟然跟着二少爷来了，还牵手了，这成何体统啊！终于混进来了，我在你眼里，便是那副模样。二少爷，我那叫反衬法。我要不捏成那样，怎么能衬托出你一双巧手呢？他怎么对谁都笑？明明是少将军，您觉得小薄荷是拖油瓶的，不想带他来的。那他也是我的人，只能对我笑。少将军既然如此在意小薄荷，为何不向他说明呢？谁说我在意他？说不是。亥时快到了，我们要严加防范，也要好好的隐藏自己。此时，不宜打草惊蛇。有了，用穿针奇巧做掩护，然后趁机观察人群。正是。他们这是干嘛？臭猫没来吗？猫眼看人低的家伙，我一定可以比他先发现锦鲤。二位，请开始穿针吧。这个女人竟然跟别人穿针引线！公子好手艺啊！二少爷真是心灵手巧啊！放心吧，我派来狼卫埋伏在周围，静观其变。既然来了，不如玩一玩。行，这次我肯定赢你。何风，属下在。你不是刚买了一把剪刀吗？少将军，你不会是……穿好了。恭喜公子和姑娘双双夺巧。像二位手艺这么好的呀，我还是第一回见呢。哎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何人所为？哎，怎么回事？可能是皇口小儿的恶作剧吧。哼，定是那臭猫耍花招。少将军，这歌声，别管，按兵不动。这歌声怎么听着这么耳熟？跟我走。哎，
你们居然敢坏我的好事！收出去！那个蠢女人，走！哦，小薄荷。聂夏，喂，喂，我不是警告过你，叫你不要掺和进来的吗？聂夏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他被锦鲤附体了。锦鲤，公主，二少爷，我一时半会儿解释不了这个，你们可以理解成一种鱼变成妖怪，简称锦鲤呀。妖怪？聂夏被锦鲤附体，变成了锦鲤妖，所以才攻击人。我知道这个超出了你们的认知范围，我也缓了好一会儿才能接受呢。那我弟弟还救得回来吗？啊，少将军的意思是，这个锦鲤是从红魂珠里面逃出来的，只要收服了它，王子的病自然迎刃而解。你还挺会理解的嘛。为什么会是聂夏呢？罗峰，二少爷，老身不该瞒您。1年前，念夏那丫头因为对二少爷动了心思，夫人瞧她姿色还算不错，怕耽误了二少爷的前程，就送走了念夏。老身以为她会去一个好人家，没想到她竟被送去了风月无边。也是念夏这丫头啊，脾气倔，骨头硬，硬是保全了自己1年的清白身。半个月前，他还是被人……唉，念夏一时想不开，就投湖自尽了。念夏对二少爷的这份心思，导致现在酿成大祸。唉，可怜的。某某，你先退下吧。哎，少将军，我向俊宝斋打听过了，正如您所料，半个月前，他们在雁鸣湖搬运物品的时候，红魂珠不慎掉落，这锦鲤遇水则解封，便附在了当时想要投湖自尽的念夏身上。这么说来，现在的红魂珠不是假的，而是里面没有了锦鲤。正是如此。不信，
雨儿来了，蒙黑王子的凶手找到了吗？聂夏是不是被你卖了风月无边的？不过是个小丫头，你问她做什么？母亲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肯收手？给大哥下毒，将聂夏卖走，为了争名夺利，你还要做多少伤天害理的事啊？莫雨姬，你难道不明白为娘的苦心吗？娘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呀，不然你拿什么来跟你大哥争这墨家家主之位？您生我养我，可是您并不懂我。我对家族财产毫无兴趣，更不想争夺什么家主之位。母亲，您多年的苦心经营，只会付诸东流。雨儿，瞪着我干嘛？至于这么生气吗？你干嘛？你带我来这里干嘛？你干嘛？我可是有魂珠的。谁让你随便跟别的男人过七小节的？随便？我哪有随便？我可是深思熟虑挑的人，不入不逊，焉得虎子？我不允许你跟别的男人过节，更不允许你对别的男人笑。凭什么？因为你是我的人。现在是否记得当时那个动作？忽然间的闪躲，仿佛恍然如梦，这感觉很不同，仿佛触动了我，你慢慢走进了我的心中。不思议的爱情占领这个时空，不知不觉就会爱上彼此。以后遇到危险，要只有领导，方圆10里之内我都能听得到，我都会过来。你这是在关心我？你们女人真的是自作多情，我只是怕你受伤，然后影响到我。你们猫果真是口是心非。这是猫领的。你话好多。我话多？七巧节是不是你搞的鬼？我就知道，除了你，没有人做这么幼稚的事儿。大白，别以为你变成猫，我就会放过你们啊！哎呀，还好本王子机智，只是这个女人凶凶的样子，怎么还有点可爱？难道这就是人类的爱情？臭猫！哼，这个女人。我有个条件。
说，少将军是想用红魂珠去吸引收入锦鲤吧？我也要加入行动。可以。不过你要按照我的方式来。成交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什么？价值连城的红魂珠，明天要拍卖了。是吗？哎，你看看什么？不过我听说啊，是天上掉下来的宝珠，又不是每个人都买得起的。是啊。明天就要拍卖红魂珠，你们都给我好生看管着，绝不允许出任何差错。是。锦鲤在那儿。你的雕虫小技已经被我看穿了，还能往哪里跑？想逃？别到处乱跑，跟我。陛下，谢谢大哥。你在这儿捣什么乱？看你往哪里逃！少将军，保护好小薄荷。你拦我干嘛？少将军交代要护你周全。周什么全？他受伤了怎么办？哎呀！小伙伴，你怎么受伤了？我带你
你回家吧。小伙伴，快来追我呀！我在这儿。跑过来！快点，小伙伴跑过来！来呀，来追我呀！我在这儿呢。子悠，等我。里面怎么没动静啊？少将军！啊！洛风，对不起了。莫修然，莫修然，莫修然！莫修然！小波，小波，醒醒！小波，听话，不准睡。小波，属下罪该万死。锦鲤现在已经没有能量了，接下来叫南平婉用红魂珠收服他，把地上的蓝魂珠给我带回去。我带小薄荷先去疗伤。是，少将军。二少爷，大哥和小薄荷呢？
小薄荷受伤了，少将军先带他回去了。怎么回事？严重吗？有少将军在，二少爷请不必担心。二少爷小心。没事。他现在只是念想。二少爷，对不起，是我害了你。少爷不必自责，奴婢没想过此生还能再见到少爷。奴婢这一生最开心的时光，就是伺候少爷。奴婢知道自己对少爷的那份心思是痴心妄想，但现在能死在少爷身边，奴婢没有遗憾了。少爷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。